新手先从跪姿俯卧撑开始，如果你能做15个跪姿俯卧撑，那你就能做标准俯卧撑，能完成20次标准俯卧撑，那你就能做宽距俯卧撑，能完成30次宽距俯卧撑，那你就能做击掌俯卧撑，能完成10次击掌俯卧撑，你就能做射手俯卧撑，能完成10次射手俯卧撑，你就能做虎扑俯卧撑，循序渐进，你会越练越强。